Hello， 大家好，模具造型千万种，今天修哪套呢？今天咱们这一只鞋的开裂了，裂掉，这要去烧牙饭。我们这里的模具有很多种，每天基本上都有换。它是一种拖鞋。现在模具下来，叫黑人把它擦一擦。今天总共有2只鞋子。这个模具裂的也是蛮严重的，这里也开裂了。这个地方用站子一站的，全部都掉了。就我们回头要补的地方就是这个地方，全部开裂了。这个是模具早上断下来的，我已经把它焊完、修完，花修了差不多了。然后这里呢，它是有一个进料的，进料从这里出来，回头再用手枪钻再稍微打一下。今天做事蛮不顺的，早上一去，亚乌汉机开起来，然后发现亚乌汉坏了，回头修了半天，是因为一个线头滑掉了，还好是小毛病。回头焊完之后回来了，回来的时候车又坏了，车一直走到门口不能开了，冒黑烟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回头我叫他们磨厂把车借我用一下，才回来。今天做事不顺。我今天这2只模具修了整整1天，现在已经是下午4点55了，5点钟了，黑人4点钟也就下班了。他这台机器是4点钟停机，因为现在产量有限。黑轨把它上去，明天才能看到效果好不好。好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请点击关注加评论，谢谢大家。